船頭疑似塌陷，船身傾斜大約25度，並且劇烈燃燒，火焰升至800至1000米高，成艘船被濃煙籠罩，睇唔出船形。到咗下晝4點45分，桑吉輪確認沉沒，位置係喺撞船地點東南大約150海里。現在桑吉輪已經完全沉沒到海面以下了，海面上燃燒的只有桑吉輪的這個殘油和它這個殘留物啊，形成了一片差不多有10平方公里的這麼一個溢油，而前兩天我們在勘察的時候，這個溢油面積只有3平方公里左右，可見這個溢油的情況已經越來越嚴重了。桑吉輪載住超過13萬噸凝色油，專家話大火會持續幾耐，視乎有幾多凝色油漏出以及燃燒嘅面積，但係由於現場危險，目前難以估計。專家同時指出，凝色油充分燃燒，一定程度可以減低對海洋嘅污染。入夜之後，桑吉輪沉沒現場漏出嘅凝色油繼續燃燒，形成一片火海。伊朗國家郵輪公司旗下嘅桑吉輪今個月6號喺長江口以東海域同香港註冊貨輪長豐水晶相撞，引發大火。救援隊伍喺桑吉輪發現3個船員嘅遺體，另外29人仍然失蹤。伊朗當局相信佢哋已經死亡。